今天受邀来到北京王府井华为旗舰店，参加一个华为学堂特别活动。刚开始呢，我就奔着2件事去的啊，一个呢，咱也想体验体验华为新出的穿戴手表，另一个呢，要现场听听脱口秀。本来以为就是一场轻松的活动，乐呵乐呵就完了，没想到啊，现场2位医生的分享特别触动我。我觉得这事儿必须得跟大家聊聊，尤其是跟我这个老楚差不多岁数的朋友。咱们现在的人啊，普遍大多睡得晚，睡得浅，鼾声大。前2条咱们都熟，关键是第3条，这个鼾声大基本都不当回事儿。说实话呀，我以前一直觉得打呼噜嘛，说明睡得香，呼噜打得越响，咱睡得越香越沉。今天我才知道，其实错了。现场医生讲了一句话，我记下来了啊。如果呼噜打得很响，而且不规律，有时打着打着突然没声了，然后喘不上气儿，这种要当心了，这有可能就是欧萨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，可能会导致严重的并发症，比如高血压、糖尿病、心血管疾病等等等等。很多朋友可能不大了解啊，欧萨是什么，有什么表现？今天现场的专家呢，介绍的还是很清楚的，我给你们撸一撸啊。欧萨是一种很常见的睡眠呼吸障碍疾病哦。第一个症状叫夜夜打鼾憋气，鼾声响亮不规律，打着打着突然就憋住了，没声了，有时能把自己憋醒。第二个呢，就是日日疲惫犯困，一天哪怕睡8个小时、10个小时仍然疲惫不堪，白天还是昏昏沉沉，开车犯困，开会走神，感觉身体像灌了铅一样，又疲惫是又沉重。有的朋友可能会说，我夜里一个人睡，我不知道自己打呼噜的情况，我白天累也找不着原因，那怎么办？智能手表可能是个法子。我今天在现场体验了一下华为这款黑科技手表，它可以监测很多睡眠数据啊，包括几点睡、几点醒、夜里醒了几次都有，也可以评估啊你的睡眠呼吸暂停风险。但是要注意啊，这个手表的原理是根据呼吸暂停低通气指数叫 AHI 的范围，对睡眠呼吸暂停啊低通气综合症有一个初步的筛查，但这个结果仅仅是作为欧萨风险的初步参考，它不能替代医院的多导睡眠监测 PSG。 今天现场发了一本科普小册子，我翻了翻啊，里头把欧萨的高危人群画像介绍的特别清楚。第一条就是肥胖， BMI 达到或者超过28，你要特别注意。然后是男同胞们啊，这个患病风险大约是女性的2倍。不过呢，女性在绝经以后的患病率也明显增加。另外呢，欧萨的患病风险随着年龄增加而增加，40岁及以上的人群同样要高度注意。今天现场啊，还有嘉宾，居然还有大家都知道的脱口秀演员，讲的就是他亲身经历的睡眠问题。现场医生给了个数据，说欧萨患者猝死的相对风险是没有欧萨的人的 1.74 倍。所以你看，这不是简单的打呼噜3个字能概括的小事儿，这是生死大事儿。老楚觉得呀，这事儿应该让更多的人重视起来。如果你或者你的家人有类似的症状，别把它当小事儿，别拖，赶紧去呼吸科或者睡眠中心做个正规检查，让专业人士帮你诊断。这事儿能治能控制，医学进步飞速，有关欧萨的药物治疗已经取得突破性的进展。专业人士呢会根据情况制定个体化的治疗方案。目前欧萨的治疗方法包括 PAP， 就是气道正压通气、药物治疗、外科手术等等等等。如果你同时有肥胖问题，记得去内分泌科或者减重门诊做个门诊去看一看。体重管理和睡眠管理是相辅相成的事情，减重对于治疗欧萨很重要。假如我们每天要睡8小时的话，那么我们人生1/3的时间都在睡觉，要是睡得不好，另外2/3你可能也过不好。所以直击欧萨，重整清醒状态，为了自己的健康负责，对家人负责，从重视呼噜声开始，还自己一个好觉。